我想问你穿大两码的鞋舒服吗？我很高，但我脚很小。在买鞋的时候，我会买两双鞋的，但我会寄我的鞋子啊，就是衣服啊，给家里。鞋码42码。波波，给你哥买双合脚的鞋吧。种鱼看，请材料这边穿的鞋料。我们就一起，如果我们爱下去会怎样，最后一次相信依旧天真。